雀跃的步伐。想要海报的朋友，双手举起来，让我们的小鸟看一下好不好？哎，还没有尖叫声，你就直接丢出去了。Out of your mind, get crazy like hey！ 双手。来，我们想要海报的朋友，双手举起来好不好？把双手举起来。怎么做？接下来，欢迎我们 Happy Girls 的王文。想要海报的双手举起来。哎，双手在哪里？哎，等一下没有尖叫声的都不要给，我们就直接撕烂，原地撕烂，对。婉婉说她很久没有在舞台上跳，所以她把这整首歌跳完。哎，小鸟你先下来休息。啊，晚安。接下来欢迎 Happy Girls 的玉妮。玉妮想要海报，双手举高，嘿。小朋友，我跟你说，你的裤子最好小心。双手。怎样？哎，你尴尬了是不是？欢迎他 Q 哥的毛儿。哎，等一下啦，你摆个 ending pose 啦，刚好结束了。啊，要跳民俗舞吗？他等一下会跳成这样，嘿，要跳一个双手的概念。我们团员好棒好 Q， 双手。Sexy girl, all around the world, just shake your hips and put that ass to work. Sexy girl, all around the world, just shake. 我等一下要考你们大家，我们今天Happy Girls有准备Happy Girls的钥匙圈啊，等一下谁可以把台上所有或是外加把今天所有表演舞者全部喊出来，我直接先送你。我以为你说要抽Happy Girls的钥匙圈，你是说他们每一人一台机车的钥匙？要去那个高雄领啊！大家，我是Happy Girls的小洛，还有没有谁没有拿到我们的海报？啊，就是你了啦！他是不是要上来 battle？ 是吗？你是不是想上来？不要害羞，好不好？来，还有没有拿到海报的朋友，双手举起来让我看一下。来，对面的朋友。对面的朋友，来，就是你了。不好意思，我不是故意打到你的，姐姐。你们的双手借给我一下，看热闹的同时，热闹也请拿，热情不是热闹，热情也请拿出来，好不好？一句你们最会的5、6、7、8后面是什么？快点啊，配合我一下，5、6、7、8。对了，不错。好的，接下来这个阶段，欢迎我们Happy Girls，老师妈妈帮我下一首。